断了就不算，如果吹什么都嘴吹了也不算，要重新来过，好吧？然后小坎在这边来摇啊。近一点了，太远了。小坎有压力吗？有啊有啊，因为其实我也是相当于参与者嘛，二人。万一就是我哪次发挥不好，我一直摇不出来，希望他们那次不要怪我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计时，看看计时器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你们要先试验，你们侧过来，让观众看清楚。你们两位麻烦侧一下身，侧一下身。对，哦哦对，主持人真的很弱智啊，就这样，来，非常好，来你们跳一下，来，三二一，一二停，可以了。你不能跳出这个指压板，也算是我们同样感觉。这个是有益于血液循环的很好的一个运动啊。小凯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好了啊，来，我说开始，我们就开始计时了。好，然后这三位麻烦到左侧一点啊，谢谢。来，全场的观众一起来做裁判，三二一，开始。哎，二三四，哎，重来。哇，一。二三四五六，最后这个不算不算，最后这个半场小了，来，过了吗？啊，过了，过了吧，来，用鼻子、嘴巴闭住，加油加油，嘴巴加油，加油，你在这把叫门他是不？我给你个建议，你用手堵住一个鼻孔，这样会有力气。好，你们队员可以去帮他，来，有没有谁可以去帮他一下？完了，队友，鼻子，只用鼻子。头发要是不然头发烧起来了。用鼻子，哇，中间这边明显比较有力量，孔武有力，我这个成语是这个意思。来，好难哦，还有两个，最后一个，加油。时间到！哇，多少时间？小凯，一分零九秒二十八。一分零九秒二十八，恭喜一下！好了，对自己表现满意吗？满意的。挺满意的，我对自己很。